我觉得我在大陆，我在北京这边的生活，我觉得我是满意的，甚至说我还可以往更高的方向去走。那我觉得我在这边，我是觉得比较舒适的，那我当然留在这。李浩云，台湾台南人。2018年，他在两位大陆博士生学长的推荐下，考取北京体育大学研究生。北漂三年，他选择留在北京。如今，李浩云是北京一家体育公司的专业脊柱侧弯康复师。这边的发展，因为很大，人又多，然后人多环境就会发展出各个不同的行业，所以发展的同一时间所赚到的钱，当然会比台湾多。李浩云从小喜欢跑步，好胜心强，体力又好，运动会上总是名列前茅。高中时，田径队教练让他参加专业训练和比赛，由此懵懵懂懂走到体育方向。大学毕业后，他选择的专业却是运动康复。我知道我的能力在台湾虽然是顶尖，但是在国际上是拿不了名次的，所以那时候也是自己想了一下之后，想说好往这个幕后的方向去走，就也是在体育这条路，只是不同的方向，就帮助运动员，帮助他们怎么去恢复，帮助他们怎么去治疗，增加他们的运动能力，然后把他们带上来。大学阶段，李浩云经常是不到八点就出门上课或打工实习，晚上十点以后才回宿舍。但对于运动康复行业接触的越深，李浩云的担忧越大。因为台湾其实很小，太小了，然后光体育发展的话，其实并没有说像大陆这边，我发现我这个行业在台湾的发展有限，就算有发展，顶多就拿到3万多到4万台币。2018年，李浩云毅然考取了北京体育大学研究生，一边上学一边打工，要上学，要工作，要花钱，压力太大。李浩云曾经怀疑过自己的选择，但想起自己的初衷，李浩云觉得不管多累也要扛起来。我好多同学都问我说，你怎么那么忙，在学校看不到我，我都说我工作，我要上班，有可能现在你看到我下一秒我都不在。可是我在学校我露脸也是露蛮多，因为学校我也是有参加 CUBA 校队的，我是他们队医。在朋友和导师的帮助下，李浩云担任过北体大篮球队队医，做过中国短道速滑、冰壶和花滑国家队运动员的康复师。现今 CBA 球员刘毅、杨浩哲等都是当时并肩作战的队友。对于未来，李浩云想把脊柱侧弯康复做好，想开设自己的康复中心，想做体育博主。是有个小目标，就是说以后想有自己的康复中心啊，自己做老板，不管是做什么行业，做什么职业，然后我自己想自己做出来自己的一点事情，不管是像我刚刚说的体育博主啊、体育网红啊，或者说我也喜欢玩冲浪，或者说以后有可能去当潜水教练也不一定。